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11月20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银行贷款的乱象啊。最近这个金融圈也是炸锅了，700多名贷款中介被抓，各地的银行行长们瑟瑟发抖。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全国各地都在重拳出击，严查贷款中介，力度堪称是雷霆万钧。财联社11月17号报道说年底冲量压力下，多家银行密集提示经营贷合规风险，释放何种信号？财联社记者调查发现说近期已经有中信银行、邮储银行、山西分行、交通银行、广西区分行、无为、微银、村镇银行等多家银行专门就经营贷问题密集发文，涉及提醒有中介假冒银行人员行骗经营贷不得炒股等信息。在业内人士看来临近年底，部分银行机构经营贷等各类信贷指标仍然面临冲量的压力，就年底要完成 KPI， 要冲量，但大众也许警惕不法中介的诈骗行为。11月15号，中信银行长沙分行在官方微信公众号发布了关于未与任何贷款中介或个人开展个人经营贷业务营销合作的声明。在文中该行表示，发现社会上有中介机构和个人发布介绍办理个人经营贷款的信息，以快速获取贷款为切入点，诱导广大客户办理并索取中介费用。中信银行提示该行未与任何中介机构或个人开展个人应贷款业务营销合作，如有需求，可以通过营业网点、手机 APP 等渠道咨询申请。这个不光是中信银行财联社记者调查发现已经有10余家银行机构就经营贷问题陆续发文示警。比如安徽省无为叫徽银村镇银行发文称，没有和任何中介机构开展个人经营贷业务合作，客户需防范不法中介或个人以该行名义宣传相关业务，对于冒称该行行骗行为，将保留通过法律手段追究违法行为的权利。同样这个交通银行广西分行、邮储银行山西分行等等都发出这种示警。年底是各大银行经营贷等各项贷款指标达标节点，一线实操由于种种原因，不排除在年底会有一些擦边行为发生。银行此次发文也是为了进一步提示相关业务的合规性。有银行分析师告诉财联社记者说近期广东等地传出经营贷利率下探至 2.2% 的消息，也是当前部分银行年底急于冲业绩的佐证。当然，不排除一些机构已通过风控系统监测到此类行为已有发生，这才出手示警。有上市银行人士杨磊告诉财联社记者，经营贷属于面向小微企业发放的经营性质贷款，按照规定都需要房产进行抵押。另外，在银行的统计范围内，很多机构都会将房抵经营贷纳入个人贷款类的范畴，但是也会有银行将其纳入普惠小微贷的范围。从我行的情况来看，今年以来，尤其是下半年以来，个人经营贷申请的情况是在不断下降，其现存贷款额度也有所下降。这是为什么呢？财联社记者查询上市银行3季报，发现一些股份行、承商行的经营贷有明显下降。比如平安银行3季度显示，其中信用卡贷款、消费性贷款、经营性贷款分别较2024年末下降 7.9%、3%。此外，已披露的信息显示，一些大行的经营贷不良相较年初也增长明显。比如交通银行3季度披露，其最新个人经营贷款逾期贷款96亿元，逾期贷款类为 2.12%， 而年初对应的数据分别是68亿元和 1.66%。也就是你看交通银行3季度不良贷款可以说是叫飙升了。此外，还有全国性商业银行人士向记者表示，尽管9月份已经启动经营贷贴息，这就是为什么要经营贷贴息因为各大行经营贷都在下降，经营贷也贷不出去，因为经营贷需要房子抵押，房产在缩水，经营贷新增客户很少，没有人再拿经营贷去炒房子因为经营贷的很多钱实际上是流入房地产，没人拿经营贷再去炒房子。现在谁还去炒房没有，就没有新增客户，那基本上都是老用户。那老客户呢，他抵押的房子也在缩水，所以经营贷规模就缩水。
我主要原因就是这个啊，当然还有其他原因，各大行经营贷缩水，那消费贷也一样啊，也就是它不贷款，反映出来就是你看，所以说央行公布的那10月份是不是社融数据暴跌啊？你看从这儿也能反映出来，完了之后不良率还上升，也就是更多的人违约了。此外，还有全国性商业银行人士向记者表示，尽管9月份已经启动经营贷贴息，但和消费贷一样，该行的经营贷发放情况未有明显增长，也就是你贴息也没有增长。为什么呢？刚才说了，经营贷主要是贷款去炒房的，你就给我贴点息，我也不炒房，这炒房赔钱吗？现在，所以你贴息有什么用呢？而在部分银行人士看来，随着经济环境变化，加之当前各地房地产价格仍未止跌，你看是吧？跟我说的一样啊。目前很多银行对于新发经营贷都比较谨慎，未来此类贷款要想重回过去的大规模增长盛况，几乎没有可能。坦白说，如果房地产的价格不能企稳，未来经营贷的续贷问题会是银行一大考验。续贷就是你那个房子贬值了，你已经贷不到当初那个钱了，那你就得还一部分钱，这个实际上就是抽贷，甚至有的银行干脆不贷了，对吧？你把钱一还，不贷给你了，因为你有破产的风险。杨磊最后表示啊，尽管有关部门在持续推动无还本续贷的政策，但抵押物的估值变化对银行的风控系统和信贷导向也是一大考验。这个就是财联社报道的啊，年底冲量，也就是各个银行年底还要考核各种消费贷、经营贷，你贴息了，你怎么能还少了呢？说不过去啊，所以这个量还要增长，但是又要提示经营贷合规，所以在这种你看是不是这种别扭啊？这种背景下，各地重拳出击，严查贷款中介。大家都知道，无论是消费贷还是经营贷，都得靠中介把它推广，银行自己推广不了。所以各大银行啊，开始跟中介划清界限，对吧？我从来没有跟什么第三方营销这个什么经营贷、消费贷，那些打着我行旗号推广经营贷、消费贷的都是不法分子。你看都划清界限，为什么？这个灰色地带啊要浮出水面。广东、深圳、浙江、江苏、湖南等多地银行支行被盯上，有人被带走调查，有人连夜跑路，重点查处贷款中介与银行内部人员勾结的高评高贷行为。这个高评高贷行为我以前介绍过的吧？你这房子本来就值100万，但是他给你评到180万，那你贷款贷的额度就多，然后你这房子稍微往下跌一点，对不对？银行的风险就出来了，风险全给了银行。要知道这2年房子不太好卖，银行贷款业务也不太好做，个别银行人员和中介一拍即合，客户资质不够，材料有问题，还款能力不足都不是问题，只要有内鬼啊运作，一路绿灯。部分中介甚至形成了标准化的流程。作为从事银行助贷工作，这里面所谓的助贷啊有很多内幕啊。这个新京报啊前一阵子刊登一篇调查报告，说助贷担保乱象调查，年化超2000%，也就是20倍啊，高炮在线，双担保优贷，揭示了就是啊这个助贷行业有多乱。它一般的都是这么运作啊。这个助贷行业这个内幕啊，首先第一步牵头的是贷款中介，他们在市面上到处揽贷，专门找那些正常情况下根本贷不到款的群体，又或者是资质不齐全的人群。总之啊，你直接到银行去，你不太容易贷到款。这个时候贷款中介就来找你了，然后拍着胸脯承诺包过，转头就联系合作的评估机构。第二步，评估机构专干高评高贷的勾当，比如一套实际100万的房子，他们轻松的把评估价抬高到150万，凭空啊就多出来50万的水分。这个极端一点的，实际上大家都见过啊，也就是一堆泥巴拍出8.3亿，是一个逻辑啊，就凭空捏造出价值嘛，财产嘛，对吧？是某个县对吧？把那一块这个他们县的这个低空啊经济卖出多少个亿，一个逻辑啊。其实像高评高贷就是干这事啊。你本来泥巴不值钱，对不对？把你评出一个8.3亿，不是道理不是一样的吗？啊，没有什么新鲜的啊。那这个为什么给你多出50万的价值呢？为什么给你估值8.3亿的泥巴呢？目的就是从银行贷款，高评高贷啊。所以最关键的就是第3步，银行内鬼，这些人手里有点权利，要么收了中介的好处费，要么为了冲业绩，对中介递过来的虚假资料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骗取银行贷款后瓜分差额，中介抽走佣金，评估机构分一杯羹，银行内部人员还要吃回扣，剩下来的才到客户手里。从表面上看3方得利，实则全是埋雷的操作，造成负首付现象。也就是你买房啊，你都不用掏钱，最后你手上还能拿着一笔钱，那这个雷一旦炸开，最后背锅的就是银行。实际上你看地
地方政府的操作一个逻辑啊。但是人家地方政府操作那叫三次改革，对吧？那是合理的。你说这叫什么事？反正最终都是银行买单，但是政府干那是合理的，那叫创新。你把卖出金子的价格，那叫标杆，那叫试验田。但是你们韭菜这么干，那就是套取骗取国家资金，要严厉打击。哎，就这点区别啊。反正背锅的都是银行嘛，买单的都是大头。要知道2025年上半年全国新增断供住宅的数量突破了30万套，因断供房被收回的房产总量超过了200万套，同比增长了40%。那这收回去的房子干啥呢？断供了，对吧？银行又开始卖直供房，所以你看最近银行开始卖房子了吧？这房子又到了银行手上。再看一组法拍房的数据，触目惊心啊！2024年全国法拍房挂牌量已经达到了76.8万套，仅新增的就有65.9万套，这个数字啊，比几年前翻了好几倍。更揪心的是，这些法拍房打6-7折甩卖很正常，而成交量还不到20%。也就是说啊，银行收回来的70多万套房，大部分砸在自己手里，成了探手的山芋，卖不出去，所以巨大的坏账风险全部都抛给了银行。没关系，银行现在打5折卖，银行直供房终于与广大韭菜见面了。所以银行的坏账一高啊，那这叫系统性金融风险，危害国家的金融安全。一旦出事啊，后果不堪设想。那么除了这个高评高贷以外啊，贷款中介还频繁伪造贷款资料，比如虚假的职业背景、假公章、假房产证，甚至制定虚假软件，伪造公积金流水，以低息诱惑借款人。款项贷款下来后啊，实际划扣高额服务费等。此外，中介还通过非法手段收集借款人的姓名、电话等个人信息，牟利，造成隐私安全隐患。自2025年3月启动金融领域黑灰产打击专项行动以来，全国范围内正在持续加大力度。核心就是在于切断中介与银行内部人员之间不正当的利益输送，引导信贷业务回归合规与健康发展。所以这就是刚才财联社报道的，各个银行主动与中介划清界限。你看看，损失已经造成了啊！这个时候划清有什么用呢？哪个银行不一样啊？天下乌鸦一般黑呀。不过此次行动不仅要查处当前的违规行为，还倒查3年内的历史案件，就是倒查3年，要求银行全面自查。监管部门强调查了一个出了一个，涉及房贷、经营贷、消费贷等全品类。通过媒体报道，咱们也看到受到查处的银行负责人数量逐渐增加。据不完全统计2025年以来，例如广东及浙江地区已经超过50名支行行长及其管理人员被立案，涉及放贷金额累计超过50亿元。那这个都是冰山一角啊！这些人恐怕都是胆子太大了，做得太过分，被处理了。因为他们放贷的时候借助中介放贷，这是各个银行叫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哪个银行上级银行不知道啊？怎么可能不知道呢？还真把银行的风控当做儿戏啊！都知道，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都是为了要 KPI 要业绩，为了大家都有饭吃，靠山吃山，靠水吃水，这叫灰色收入嘛。只不过上面查得紧，现在一看这事捅大了，这个坏账多了，对吧？这扛不住了，要抓几个人顶顶罪，找几个替罪羊而已。所以这些倒霉的支行行长做得过的，对吧？不听话的，赚了钱没带大家分的，自己眯了的，把这个都抓出来。这个贷款中介这些违法、这些违规助贷，实际上对贷款的人也造成重大的这种伤害。刚才说的中介给那些不合规的人高评高贷，虽然说最终买单的是银行，但是这个贷款的人也倒了霉啊，你就不良了呗，你就失信，对吧？你就是这叫撸贷款，他贷款他背着他还不起，反正人家是职业叫背贷人，还有背债人，就这么来的。好的就是好了，中间那些内鬼，对吧？银行行长、这些银行内部人员，还有贷款中介，他们是赚得盆满钵满，然后大头吃亏，然后这个贷款的这个人你就背着吧。根据这个《新京报》的报道多位借款人反映，其通过互联网贷款时遇到超短期高炮砍头息或个人消费分期贷款，同时被2家担保公司乱收费等情况，这就是助贷新京报贝壳财经记者就此展开调查，发现有贷款人的实际年化利率已超过2000%，也有贷款人因担保咨询费曾被第2家担保公司收取数千元费用。特别值得关注的是，在本轮9天或14天超短期网贷
及涉嫌双担保现象背后出现多家持牌融资担保公司身影。也就是说啊，这些小贷公司，这些什么担保公司，它还有合法的营业执照，你说说，这叫金融乱象。这个新京报报道啊，说叫富易花、好享用等超短期高炮网贷再现江湖，借款1000元，实际到账700元，还款期为7天或14天。2019年被央视315晚会曝光的714高炮，曾给人留下深刻印象。贝壳财经记者注意到，当前这种同时兼具超短期、超高息与砍头息特征的互联网贷款，正在结合担保增信方式再度来袭。7月27日，赵明在一款名为富易花 APP 上借了2000元。按富易花平台的说法，这笔借款8月10日到期，还款期14天啊，你看14天就到期了，一期还完。赵明看了一下2008.22元总还款金额，觉得压力不是那么大，于是就点进去进入了富易花借款程序。你乍一看啊，它还挺合理是吧？2000块钱借14天，你的费用只有8块2毛钱，你借2000还2008块2毛2。你看这个一看，好多人缺钱的人，对吧？手头紧的，立马就点进去了。但是你这是第一步，你已经迈入深渊。这就是为什么严打这些助贷啊、高利贷的。有很多人脑子糊涂啊，还说什么这是市场经济，高利贷这种是危害金融安全、危害消费者权益。高利贷里面往往伴随的是欺骗、欺诈、暴力、违法。如果你要明确告诉人家借2000，14天以后要还3000，那谁会借呢？始料未及的是，他的银行借记卡动账提醒显示，2000元借款在到账仅1秒后就被辽宁国信融资担保有限公司划走了600元，即赵明的借款实际到账只有1400元。你看看啊，你借2000，到手只有1400，600自动啊被人从你银行的账户上划走了。除了被秒扣款外，更让他不解的是，他在银行账户信息上看到7月27日打入这笔借款的出资方为牡丹江市融通小额贷款股份有限公司。到了8月10号，收取他还款的却变成了青岛银房汇利资产咨询有限公司。赵明没有看到有关这笔借款的任何合同和协议。如果按实际到手金额1400元，总还款金额2008.22元来计算，经银行专业人士确认，赵明这笔14天网贷的年化利率达到了1132.65%，这叫砍头息啊！反正那600收走了是什么，他没告诉你，反正钱被人扣掉了，你到时候只有1400，你到时候还还2008。无独有偶，钱小也在近期遇到网贷被担保公司秒扣款情况，但他实际被收取的年化利率更高。9月15号，钱小啊在一款名为好享用 APP 上借了一笔3000元贷款，他的还款周期更短，只有9天，9月24号到期。在3000元到账2秒钟后，从银行账户信息的通知里，钱小看到刚刚到账的借款被中融国远融资担保有限公司直接划走1050元，银行账户明细详细显示1050元是还款。同样经过银行专业人士确认，如果以钱小实际到手1950元，总还款金额3008.22元来计算，他的这笔9天还款期借款的年化利率高达2200.86%。赵明和钱小注意到，两人的银行账户信息显示，富易花、好享用这2款网贷 APP 均是通过保富网络科技上海有限公司即保富支付进行支付的。官网显示啊，保富网络科技上海有限公司成立于2011年，同年获得由中国人民银行颁发的支付业务许可证，秒扣借款额30%及以上。辽宁国融、国信融单、中融国远融单等增信机构变相收取砍头息。我的网贷是马甲平台的高炮吗？为什么担保公司秒扣我的借款？这是砍头息吗？这些问题在记者采访赵明、钱小时被多次问起。准确而言啊，无论是辽宁国信融单还是中融国远融单，他们都属于同一类持牌机构，即7+4类地方金融组织中的融资担保公司。在互联网助贷业务架构中，融资担保公司具有代偿功能，扮演着为信贷提供担保和增信的角色。这个融资担保公司啊，你把它换成某一家杀毒软件公司，那么这个就成了，对吧？某一家杀毒软件公司做网贷的这个业务逻辑。但是毕竟啊，这家杀毒软件公司它的这个
个利息啊，他收的钱没那么高，这个是2000%。你看啊，当前在助贷业务中提供借款类担保的征信服务已成为融资担保公司最主要的业务。以某新三板挂牌融资担保公司为例，2025年上半年其借款类担保的收入占该公司总营收比重99.3%。记者查询前述涉及秒扣网贷借款的辽宁国信融单、中融国远融单，从其注册所在省区地方金融管理部门官网看到，这2家融资担保公司均有经营许可等持牌信息，也就是人家还是合法的。你说这是什么世道？我们再看啊，这个新京报报道的啊，这个可不是咱们编造啊，这个新京报要这个某些公司啊要告新京报，这个他说啊，双担保模式认在涉众邦银行2份合同中均提到代偿。记者调查发现啊，围绕提供网贷征信服务的融资担保公司，除存在上述形似砍头息的秒扣行为外，仍存在双担保现象，而且并非此前被媒体曝光过的融资担保公司加非融资性担保公司。什么意思呢？就是资产管理公司加科技公司组合形式，而是融资担保公司加融资担保公司的双持牌组合。重点来了啊！2024年10月24日晚，孙亮通过360借条平台即奇富科技线上向武汉众邦银行股份有限公司做了2笔个人消费贷款，每笔金额均为5万元。这个说的有什么不对的地方、冒犯的地方啊？你去找新京报啊、贝壳财经啊。他说这笔个人消费信贷由众邦银行和河北银行作为出资方下发的联合贷款，就这么一笔贷款，还是2个银行啊，一个众邦银行出资比例是30%，河北银行出资比例是70%，2个银行，你贷5万块钱消费贷，2个银行合资给你贷的。根据众邦银行出示给孙亮个人消费贷款合同，这叫主合同啊。这2笔款的借款期限均为12个月，2024年10月24日到2025年10月24号，还款方式以等额本息方式按月分期，每月24日为还款日，利率为8.8%。但是啊，同时啊，主合同之外，同时还生成了几份另外的电子合同，这个孙亮就糊涂了，看不明白了。一份显示是一家名为黑龙江省银鼎融资担保有限公司与其签署的委托担保合同，另一份显示是一家名为哈密市嘉禾新融担保有限公司与其签署的委托担保咨询合同和委托代扣授权书。而这2家担保公司的收费更让孙亮感到疑惑，他本来啊贷了2笔5万块钱，一笔5万，另外一笔5万，2个5万消费贷，这个钱是众邦银行和河北银行出的，但是他同时又多了2个其他合同，那2个其他合同看不懂，不仅合同看不懂，连收费他也看不懂。他向记者提供的2张开票时间为2025年8月18日、8月25日的发票显示，银鼎融单、嘉禾新融单分别以金融服务、担保服务如现代服务、担保付费等名义向他分别收取了5760元与4604元。也就是说啊，这2家融资担保公司合计向孙亮收取了约1.04万元，占总借款本金的比例的10.37%。就是你5万块钱到手，另外一个5万到手，就10万块钱到手，已经被人家担保公司先扣掉了1万，你到手只有9万不到，8万多，你说这叫什么事？银鼎融单委托担保合同显示，众邦银行作为资金方，贷款年化利率8.8%，银鼎融单向孙亮收取的担保费，其利率按照主合同中借款本金总额的15.2%年化计算，并采取分期付款的方式，分期期数及还款日和主合同一致，即作为资金方的众邦银行与作为征信机构的银鼎融资担保双方合计年化利率已达到24%。天眼查、企查查共同显示，嘉禾新融单的疑似实际控制人为邢台市国资委，表决权100%。当前融合信融担保出现的在多家银行及消费金融公司公示的助贷业务合作机构名单。实际上啊，这个为什么有助贷出现？一个是担保，另外一个就是把这个割韭菜啊发挥到极致，给韭菜展现的是啊，你这个利率不高，对吧？只有8%，有的甚至2%，但是它还有对吧？你看不到的地方，来个砍头息。你看看啊，在助贷平台合作渠道方面，众邦银行目前合作平台主要包括360科技、蚂蚁科技、美团等，这就是这些互联网平台作恶的地方。这就是我为什么特别反对啊这些互联网公司、互联网平台搞小贷。你表面上
上看它好像挺合理，但背地里啊，通过这些平台、这些高利贷、高炮、看头息才得以推广出去啊，多少人潸诞受害啊，多少人家破人亡，这就是我们的科技公司的底色。据说连华为啊也都是开始搞贷款了。关键是什么呢？关键你看这个融资担保公司还都是国资加互联网平台收割韭菜。10月1日，助贷新规全面实行。据记者统计，在全文不到2000字的助贷新规中，有17处提到征信。当前涉及融资担保公司的投诉数量不在少数。2025年9月27日，记者在黑猫投诉平台以投诉对象为融资担保公司进行搜索，看到近3个月以来有525条相关投诉记录，平均每天有近6条投诉，其中乱扣款、私自扣款、高利贷、砍头息成为投诉人反映较多的问题。我又想起了《红楼梦》中啊，大家记得吧？《红楼梦》里面王熙凤啊，她利用给这个贾府发工资的吧，有很多钱经费经过她的手。王熙凤她那个商业头脑啊很发达，她马上就搞出了一个资金池，把这资金池的钱拿去放贷，然后放贷等，对吧？她就开始这个资金的安排啊，什么时候把高利贷收回来，对吧？收回来，然后正好给大家发工资，这样对吧？她就形成一个资金池，资金池的钱全部贷出去了。而贾家被抄家，一个最主要的罪名就是放高利贷。在贾琏、王熙凤的房间里面查抄出了1箱地契，还有高利贷的那个合同、借款人的借条啊，一共是7万两吧。你想想啊，300年前放高利贷都是犯法的，为这个抄家呀，而且那个负责抄家的那个是北静王吗？还是他就说了啊，你其他的都可以，你查到其他的东西啊，在他们家还查到了一些违禁品，就是皇家用的僭越啊，他们家用的就是僭越。那个北静王就说这都好办，可以遮掩过去，但是你这个借条、地契，对吧？放高利贷这个铁证，这没法遮掩。300年前放高利贷都是犯法的，现在是合理合法，而且用高科技放贷，而且现在马上韭菜就要享受到人工智能给你放贷，对吧？不用怀疑啊，也不用担心，我们最新的科技啊，就是2个方向，一个是审查，一个是割韭菜。以后我们就能，对吧？享受到人工智能放贷款，你稍不小心啊，贷款就背上了，你错点2个按钮，贷款就背上了，一定会这样啊。那么问题就来了啊，一边是韭菜大出血，对吧？被人割了，一边是银行这边大量坏账急剧上升，那钱去哪儿了呢？权贵婆罗门。好，这期节目啊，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